中国创世神话与外国创世神话是不同的。中国创世神话是几代神不断的奋斗传承而完成的，而不是由一个神作为主导就建立了世界。我觉得这可能来源于中国人的文化传承性。有很多人说创世神嘛，盘古出生之后拿斧子劈一劈就算创世了，其实不是这样的。中国主流神话中创世神一共有10位，分别是盘古开天、女娲造人、始祖伏羲、炎帝神农、黄帝轩辕、天神少昊、天地颛顼、高辛帝喾、尧和舜2帝。盘古、女娲加上三皇五帝这几代神不断的接力，才开创了中国神话世界。这10位神如同接力一样，上一个倒下，下一个就顶上去，这才完成了我大中华的神话世界。我大中华神话是先人用血与泪与尸骨铸造而成的。本来丢丢因为中国神话播放量太低，想要直接去做其他文明的神话的，但想了想，有始还需有终，那丢丢再用3期到4期的左右的时间，把中国创世神话这一季做完。盘古开天之后历尽而亡，身躯化为天地万物，不知过了多少岁月，女娲大神诞生，以自己无上母神力量创造人类。在女娲造人之后，又出现三皇与五帝。有趣的是，三皇五帝并非纯种的人类，三皇五帝的出身大多是人类与其他生物交合而诞生的。伏羲的母亲就是华胥国的人。根据古籍《列子·黄帝》的记载，华胥国在兖州西边、台州北边，是一个人类无法到达，只有神才能够到达的地方。华胥人没有首领，他们没有私欲与贪欲，他们的寿命又极为的漫长。华胥人每个人都心无杂念，能够与自然和谐的相处。伏羲的母亲是华胥氏，华胥氏喜欢游览名川大山。有一次，华胥氏来到雷泽这个地方游玩，在沼泽边上看到一个非常大的脚印，华胥氏觉得很有意思，于是就把自己的脚踩了上去。当他踩到脚印的那一刻，感觉腹中一阵悸动。从这一刻开始，华胥氏就怀孕了。10月之后就生出了伏羲，而伏羲的父亲就是《山海经》中记载的雷泽之主，龙身人头的雷神。因此，伏羲出生之后就长着人的头、蛇的身子，拥有着从他父亲雷神那里继承的神力。作为拥有强大力量的伏羲，在长大之后就成为了东方的天帝。成为天帝的伏羲，这时候就开始履行自己的职责。如果说女娲是造人的神，那么伏羲就是造物神。换句话来说，伏羲是神之中的发明家。伏羲发明了渔网、琴、雨色、车轮、船等等这一系列的工具，而这些工具也引领着人类从蛮荒走向了早期文明。伏羲最为重要的一个发明是八卦。伏羲将天地之间的造物以符号的形式演化了出来。八卦的起源来自于一条河流，这条河是黄河。伏羲治理天下之时，有一龙马背着河图出现。当伏羲拿到河图之后，心有所感，于是在天水八卦台画出了最初的八卦。其实这个时候，八卦仅仅是一个雏形，要形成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周易，还要有2个重要的人物出场。第一个是周文王。周文王被纣王囚禁的时间里，在牢狱之中演化了八卦，从而形成了周易。周易是对伏羲八卦的一个演化与发展。直到春秋战国时期，诸子百家中儒家的创始人孔子将文王周易进行整理并添加批注，从而形成现在我们所看到的易经。这里要注意的是，周易与易经是分别由文王与孔子编写的。按照南怀瑾老先生的说法，易经是包括周易的。好了，讲完了八卦到易经的演化，我们就来详细的讲一讲八卦。伏羲认为世界有天与地、黑与白这种相互制衡的对立的2种力量，于是就给他们起了名字，叫做阴与阳。天地之间的万物都是阴阳的衍生，所谓太极生两仪，两仪生四象，四象生八卦。太极就指的是本源，两仪指的是阴与阳，阳就用1横杠来代表，而阴就用2条横杠来代表。两仪是两组合就会出现4种不同的排列，就像小学学过的数列组合一样。四象又分别有4个名字，分别是太阴、少阳、少阴、太阳。这里你要注意，阴和阳的顺序是不能够颠倒的。然后4象与两仪两组合又形成了八卦。
分别是乾、坤、震、巽、坎、离、艮、兑，它们分别象征着天地之中的元素，分别是天、地、雷、风、水、火、山、泽。我知道现在屏幕前你的脑子有点乱，那么我就把这8卦拿出来单独的说。首先是乾卦与坤卦，乾代表了天，盘古开天的时候丢丢也说过，刚阳的清气上升为天，乾是对应的极阳，所以用3个阳的符号来描述它。混阴的主气下沉为地，坤是极为阴的，所以用3个阴来描述它。这2个卦象很好认。接下来是艮，艮是山的象征，山是大地所孕育出来的，本质上山是属于阴，但山却极力的向天空伸展而去，于是又有了趋向于阳的属性。于是山是由上面的阳、中间的阴、下面的阴来象征的。坎是水的象征，水摸上去是凉的，却又不是纯阴之物，于是以阳陷于阴来表示水，上面是阴，中间是阳，下面是阴，这种方式来表现出水的象征。巽是风的象征，风来自于天，却能够到达大地上，于是以上阳、中阳、下阴来象征风。震是雷的象征，雷电是随着乌云来到人间的，它是上天的产物，于是震本质是阳，但雷震过后必然会带来雨水滋润大地，所以这使得雷电又有了阴的性质。震这个卦象与艮这个卦象正好是反过来的，艮代表了山，是大地的产物，却向天空伸展；震代表了雷，是天空的产物，却向大地伸展。接下来是离，离代表了火，火是刚阳之物，外表是热的，但却并不是纯阳的天，于是就以上阳、中阴、下阳来象征火。离这个卦象与坎正好是相反的，代表着火与水2种属性的相反。最后一个卦象是兑，兑这个卦象正好与巽是相反的，巽代表风来到了大地上，将水带走，因为有风的地方必然是干燥的，因为风的本身的属性就是带走湿气。兑代表的泽正好相反，沼泽是锁住水气，从而形成沼泽的意思。好了，这基本上就是8卦的来源与象征最粗浅的解释了。丢丢也不知道你们懂了没懂，大致上就是这个意思。当然，8卦这个东西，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理解，如果感觉分析的不够充分，欢迎大家在弹幕和评论里补充。不喜欢丢丢的解释的话，也请不要喷，毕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理解嘛。易经是对8卦一个更深层次的研究，其实也很简单，就是把2个卦象合在一起，用来解释其他的事或物。举个例子吧，否与泰这2个卦象是出自周易否卦与周易泰卦。否卦是由8卦之中的乾卦与坤卦2个卦象组成的，是所有卦象里最坏的一卦，上面是3个阳表示天，下面是3个阴表示地。说到这里，你可能就想了，上天下地不是很正常的吗？为什么会是最坏的一个卦象呢？其实吧，在古老的中国哲学思想里，变动才是最好的。像否卦这种卦象，上为天，下为地，不变不动，是进退两难。在象曰：天地不交，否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，天与地不交融是不好的。而泰卦与否卦正好是相反的。泰卦是上为坤，下为乾，是天地交融流动的象征。天地交融，万物复苏，自然是生机无限。于是泰卦中所有的卦象都是比较好的。于是中国成语里就有了否极泰来这个说法，意思大概就是坏事情来的太多了，好事情自然也就会来到。好了，讲到了这里，不知道有多少人能够听得懂，听懂的同学可以在弹幕里打个1，没听懂的同学可以看看其他的解读8卦的书籍。